学青年艺术团的七朵组合，曾获全国大学生艺术展演金奖，获央视我要上春晚人气奖，阔别三年共计1114天，如今他们选择在这个5周年的特殊日子回归。今天五位成员带着他们的成名作来到了我们深圳大学2017年的开学典礼现场，下面有请七朵成员吴媛媛、北欢、燕玲兰、刘木子、玉小博为我们带来的歌舞《咏春》，掌声欢迎。笑容。
现场。